嗱，接住落嚟送上俾大家一首雙平喉對唱曲目《孔明揮淚斬馬謖》。嗱，喺《三國演義》有一回記載到咧，就話馬謖大意失街亭，孔明揮淚斬馬謖。嗱，嗰度孔明率師北伐曹魏，派邊個守街亭好呢？馬謖自告奮勇，簽下軍令狀守街亭。孔明話好，因為馬謖咧係孔明嘅徒弟嚟嘅。佢再三吩咐馬謖一定堅守街亭，因為嗰度係一個糧草轉運站，街亭一失，我軍必敗。點知馬謖竟然大意駐軍，不聽副將王平嘅勸告，大意失街亭。諸葛亮大敗，翻到嚟揮淚斬馬謖。馬謖求情話：恩師啊，我上有父母老母，下有幼兒，點樣辦呢？咁孔明話：好，你一門老少，由我一力擔當，推出去斬。好啦，為我哋演唱呢兩位嘉賓呢，亦都係師徒關係嚟嘅喎。佢哋分別就係李志堅老師。佢係一位音樂家，佢聯同佢嘅學生鄧婉薇老師，亦都係一位老師嚟嘅。兩位老師演出精彩啦啩！李志堅老師飾演孔明，鄧婉薇老師飾演馬謖。有請兩位。落荒無名啊，落荒無名啊，報考了。逃生帶罪回營四野蒼茫家邊馳騁情迫切急報宰相昂襟馬兵，生大
大業未成，棟梁傾。主公托孤八帝城，力竭故君精忠之義，民徒無量，定為一境。色彩間計用嘅空城，驚魂苦定。神必報君嘅恩，是為自己用。嘿嘿。謀少義看字，鞠躬盡水報詞曉聽正南馬馬死歌從何真，河姜兵至取三城，佛中那緣。五張生明，意欲奪漢中，來出其沙地。嘿嘿，曹睿擔虎何事，司馬懿力取家下停馬說斬前，請歲年壓意提面命。受君情，任命和平為夫正，怎料他名萬佢間失街亭，曹兵壓境困其山，若非眼足智多謀，看實江山。經已成破定，等候咗馬謡陪迎。法嚴情，有此眾散決，馬謡回應，叫他飽聞戰啊！人馬上不得聲，城牆遙望越過小徑，可到西流營。
望下雕鞍，高聲叫話應。我帶馬謖攜迎叫令，我帶馬謖攜迎叫令。馬謖，你回來了。回來了。哼哼，見了山人何保抬頭？有罪報近抬頭。哦，你疏犯何罪？站起來，講話。用阿邊。中原力守界定啊！三軍弟順其密野廣勢精，查探地形與山崗紮營，滅敵要計早定，卻殺船從容火攻，三軍退喪命。急於報在上聽，前線情敵冒死不顧命。馬一聲，呢個小馬下樹又在偉業虛語，李百戰身經，統帥身應，這斬你怎樣出的兵？你怎樣和街平？何地保精兵？你哪裏呼應？方寶房的細錦嘅插精，呢號方扎得應，你那方接應，呢領重兵護三城，你卻未能得勝，雲兒噓聲，我在雲聲，你怎麼擺北省私品呢？生老夫何聽休何來混族清你快快品戰情，敲大老夫來踩定用品啊！往衰人就成雙委託，愧不能辦事服命。
無舌竹青青也曾百戰身經，也是久歷沙場。布陣行兵還須出奇，制一勝看街亭，耀華通路，耀華碧鎖三馬城。望關西緊如一線通渠，安邊孤山紮營，遠足高尖，來制一勝，恨曹兵。糧斷水，人夜烈火分城，一着旗夜叉，滿盤落索，覆沒全軍，禍災難請黃庭毅然高牆之殺開血路還留英呢陣呢想嘅戰情，來細聽不有一殼嘅路酷火動雷慶。須知道嫻熟綠野兔，才能執水靈還需要貫通三糧，只可令紅兵有咗道士平地無量，軍難淨山中嘅無水，你莫扎嘅營45營分光明嘅互為呼應，保重嘅營嘅馬丑與也軍良殘暗勁嘅安為守護絕重兵呢無得重責成呢無能嘅思緒靈丞相啊，夫婦拜請，其為立土雖率三軍出征，殺用令，王成跟玉國來救修行榮，無才失爹責，我今將罪刑
執法輕重，遵守在上令。倘若要梟首正法，臨刑亦身誠甘認命。若許謀以公，罪替丙原一生任勞役。作役馬犬英，關起丞相害人啊！這個真是害人啊！寄先主創業成，將經商五軍正，立賢才，招馬家，五子封將興。南請北戰，悠長夜在情。若是犯了常法定用情，對元老法外留情。你刑前已簽戰書，寫身責應。今不戰之敗，你失街庭。王君法，我問君怎用情？你大錯鑄成，lão夫玉射都無從，都是你咎由自取啊！唉，丞相用品啊！望城在明，黑論徑，在邊境夜觀星，天刑七殺同若鏡，孤役刀真鬥空正。昔非聞過，射擲英嘅太保街，封將壇前面受機傳言，不慶更保街。你獨行獨斷，揚言佢間不立王平奸於眼，談聲論鬥。若村夫將無問受控成混淆視聽，你博空情伏擊通渠，當取勝紮營山上你就困死成。三叉口設軍營啊，會一船無經，在孤山布軍營啊，考獵韜鷹。你強持你掩罪證虛言狡辯，你就失蹤成。不按機宜，比不經，更非自大。許王平正面交鋒，當得勝，難防偷襲火攻營啊！正南軍漢中興起，一日朝夢醒，取長安落東陵。你威脅我長勝似翻中原，難運定女穿岐山，往京營最大如山，你難要明衝官嘅怒火，當無名登上章台。軍令
用渡口將曹賊放，關王未有判死刑，可見森嚴律例亦有法外情，黑青莫攀歐雲令啊！這個因是何人？當日關王為保正義名，才會捉賊放曹於華容陵，是你失機失策我朝廷，國法王野王壓要持公正。我記得君令大狀，你壓了命，賞罰分明，君批正，老夫按例判死刑，姚總管推出刑前，斬首閃警。推出刑前斬首是勁嘛？哎呀！罷了蒼天聖上恩是。貪生嚇死咗愛民嘅，污盡了軍人光滅城嘅，誰叫你喪屍肉國失街庭？若是赦你嘅罪名，又怎服臣民百姓？罷了聖上恩是，謀慘切哀鳴，並非是貪生怕死，馬謖失責，罪無可恕，行刑問責，並無怨言，為是末將死後，成日誣衊高堂，下有嬰兒待哺，發妻身故，家無幸產，恐怕一門老弱，境況凄涼。悠悠果然退處是詐，恩是，找佢嚟，恩是，找佢嚟茫茫寫下安家令，你一門老少，以後都由我擔承。念你多年忠信與功勳，准你官臉私械賣山嶺。唉，情義永殘壽領，難保濃情，願他世變坐企在公平。為對因公三叩拜，毅然舉步問你怎麼應？
回首忘人事，媽說人事來生再百思無應啊！聖上媽說人事有茶茶。大老夫回朝請罪啊！真真愧對先帝啊！英明。